OK，大家好，我是圆圆，好久不见哦。我今天想分享关于我的生活的一些发展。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我最近开始上泰语的课。今天的影片呢，要分享关于两个事情。第一，我为什么决定要开始上泰语的课？然后第二个就是我在台湾的大学上课感觉怎么样？跟法国上课有什么差别？好，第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开始学泰语呢？我现在已经在台湾10年。然后这个语言其实我还是听不懂。我个人觉得，已经会讲中文是不够的。如果真的要融入台湾的社会，我觉得，可能学泰语是其中一个方法。其实我知道有一些台湾人也不会讲泰语，可能是家庭不是讲泰语的，但是泰语好像是台湾人口的超过90% 的人会讲的，至少听得懂。所以我也觉得。还是可以上课学一下。我觉得有基本的泰语的能力是一个很好的事情啊。基本上啊，我是希望我在路上走路的时候，如果旁边有人讲泰语，我会大概听得懂。这个是我的希望。其实我几年前啊，已经有开始自己学泰语，但是那个时候我很快就发现，自己学有一些限制。你如果刚开始学一个语言，先上课，先有老师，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你会学得更多，学得更快。那我的计划是什么呢？我没有像我讲中文那么高的盼望，但是我是希望，如果每一个礼拜有固定上课的时间。那过了1年，过了2年，一定会有一些进步，会有基本的能力。虽然在我的每一天的生活不会那么需要，但是我真的是希望我还是有机会，可能和前辈用泰语聊天啊之类的，我这样会觉得蛮有趣的。然后最后一个原因就是，我觉得人生我们不断的要继续学新的事情，像我今年要开始上泰语的课。还有开始学吉他，晚一点给你听哦。活到老学到老，对不对？好，暂停一下。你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你如果喜欢我在台湾生活的概念，我会想请你订阅我的频道。你如果要更支持我，其实你可以考虑当频道会员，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帮助。然后对你来说，你当频道会员有机会看我更多私人生活的影片的照片。我不拍影片的时候，在干嘛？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，看完这个影片会有一个频道会员的链接，你可以点进去，然后自己看看。OK， 所以在台湾的大学上泰语的课怎么样？一个要提到的事情就是这个是社区大学，应该算是一种大学嘛，就是大人可以上课的大学。但是我觉得很有趣的是，我们的教室像国中的，好像真的是国中，可能白天是国中学生，然后晚上是大人上课的。好，那现在就是第一天要上课。其实我看资料，他是说我们的教室是7年4班。我看这个资料完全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。一个教室的名字不是比如说103、104、105吗？我看7年4班，我真的不知道那是什么，所以我都必须问那个在大学上班的人，请问这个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然后他跟我说，哦，你要去2楼，然后右边之类的。7年4班应该是7年级的学生，然后4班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没想到，所以看到那个，我觉得，我要去哪里呢？所以我花了一点点时间，找到那个教室。然后我真的找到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蛮惊讶的是，我们要脱鞋子。我猜呀，应该是因为白天真的是像我刚刚说的，白天有国中学生，所以可能晚上大人上课，不要弄脏。然后第二个我觉得很有趣的是，我们的桌子都小小的，好像我们法国的桌子真的是很大的桌子，只是2个人可以一起坐。
2个人还有一点点的空间。对我来说啊，这种小小的桌子真的蛮可爱的。所以我一进去，突然有这个感觉，就是我在国中上课。我一直希望可以体验到国中、高中学生的生活。这个是可能一个永远没办法体验到的。但是我第一次上台语的课，真的有这个感觉，突然去我是台湾的学生，我在上课了。好，那教室里面有一些跟法国差很多的东西。第一，我看这个教室非常多的电风扇。我看都在算，我总共看到8个电风扇呢，超夸张的。就是屋檐上面有4个，然后墙壁也有4个，所以我可以感觉到夏天一定非常的热。这个是法国我们不会遇到的事情，因为法国我们的墙壁会有暖气，但是完全没有电风扇，完全不需要电风扇。然后另外一个让我觉得有一点点的惊讶，就是我看到桌子的下面会有那个小小的空间，然后会有学生的东西。这个我们在法国的教室，你下课一定要把所有的东西拿走。法国的学生好像国中还是需要就是一直在换教室，不可以一直在同一个教室。然后最后一个让我有点惊讶，就是我发现在每一个墙壁上会有写一些事情，算是成语吗？我不确定，但是都是关于教育，关于一些很重要生活的道德嘛，很多生活的重要的事情。我们在法国好像不会有这种东西，可能我们的墙壁上会比较有一些画画，还是一些地图，但是我们不会有这些写字的像成语一样。OK， 那今天的部分讲完了，我在下一个影片会分享关于我们上课怎么样，我们学了什么，还有我会分享关于其他学生的事情，你一定会觉得非常的惊讶。所以如果有兴趣看那个影片，那请你订阅我的频道。我真的非常的开心，我今年开始上台语的课，我希望有一天我可以这个影片可以去讲台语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然后下次见，拜拜。